因为我们烧烤店嘛，都在里边，然后弄菜啊，弄东西，然后我看外边刮了一点点小风，我出去，我就把那桌子弄一下，我刚扶了一个，突然一阵大风就过来了，然后桌子全部吹散掉了，他们都出来捡桌子干嘛的，然后尤其拉着那个伞，结果那一下风太大了，全部吹跑了。反正还是提醒大家多注意安全吧。